几个简单的基本概念。第一个，最常用的健康定义是谁说的？有沃泰、华、李文、斯顿一些，很简单，你只要选3个英文合在一起叫谁 ？WHO， 所以你把 WHO 画起来，好吗？这个从你国中时候就应该上过，健康什么身心社会叭叭叭，好吗？记住谁说的，很简单。好，第二个哦比较难哦。我们 WHO 在各个世界全世界都有不同的会议，有2个地方的会议的地点你要记起来。第一个地点叫做阿马阿塔会议，有没有找到？好，所以把阿马阿塔这几个画起来。阿马阿塔强调重点会考。好，第一个阿马阿塔的会议强调有没有看到一个英文？这个英文呢叫做 Primary Health Care。中文怎么翻译啊？这个麻烦记住，叫做基层健康照护。里面有4个重点会考，4个重点，所以我们下面正好有空白的地方哦，你在旁边补充一下。第一个重点，基层健康照护强调叫全人照顾，全人。你说老师什么叫全人？上过 hospice care 吧？安宁照护。哪几个全？全什么？全家，全什么？全程，全什么？全队，全什么？没有，都上过吧？最后一个最重要，叫全什么？全社区。所以为什么公卫叫做社区护理？因为它强调这个观念推广，所有人大概都要知道全社区，全社区。OK， 那当然你知道是身心灵啊，这个比较社区。OK， 是第一个。第二个，基层健康照护最常见的是在诊所诊所里面一定有谁？医师通常什么意思？家医。家医是扮演这个叫做守门人角色，守门人角色。但是后面才是重点哦。但是谁的角色最重要？看到后面的公卫护理人员，公卫护理人员。好，为什么？今年刚刚考完，我们2月份刚考完。有一些地方有污染严重，这公卫护理的角色是要帮民众发言哦，代替民众发言。好，请问帮民众发言，这叫什么人角色？很简单，他叫代言者，记住这3个字，代言者。代言者角色，这比较难题目，这样我跟上。所以如果考公卫护理，当然是谁的角色最重要？当然公卫护理人员，不用怀疑。公卫护理人员，好帮民众，好发声，替政府，就像那个头被打烂，好吗？这个太离谱了。谁头被打烂？有没有？最近不是那个海军的军事把人家的渔民，所以呢，就有一些好吗团体，说军纪要整，这就是代言者，记住代言者 ，OK？ 好，
第3件事，公卫护理人员哦，这个是早期考题，但这边稍微记一下，每3000人到5000人要1个公共卫生护理人员。平均每3000个到5000位居民1个公卫护理人员，这样我们跟得上。最后一个，我说过有4个重点。基层健康照护，它扮演的角色是在做什么？我们希望在公卫护理强调叫做健康促进。因为医院是干嘛？治疗疾病，但是我们希望在诊所、在卫生所都是什么？健康促进。因为你没有病，好，比较能达到健康促进的效果，这样 OK 哈。4个重点，你会发现，如果我的黑板的字体变色，就是表示是考题非常重要的答案。所以为什么要你2种颜色？这样问题。好 ，OK 吗？阿马哈塔会议的重点，记住叫做基层健康照护。好，再来第2个 WHO 开会地点。叫渥太华，在你的第3有没有找到第3？下列哪一个会议最早提出健康促进？答案：渥太华。这2个东西很容易搞错，我教你记怎么记啊？你看到有没有听过一个厨师叫阿基师？有看到阿基那个基层健康照护？请问是哪个会议？阿马阿塔，所以阿基这样记比较快，否则这2个容易混颠倒，这样懂啊？渥太华、健促，所以这2个不要弄错。然后呢，再来哦，在渥太华会议里面有一个叫做健康城市，同学有没有找到？你记住有2个字就这样记：健康城市、健康促进。好，只要有健康都是什么会议？渥太华。好，那这渥太华，台湾也开始有这个会议，而最早提出健康城市是全台湾哪一个地方？记一下，台南。那么台南市长是意思好吗？所以台南是响应渥太华会议最早的全台湾第1个健康城市，这样 OK 吗？他问你以下何者对于健康城市的运动何者为对，何者为错？他加一让错了，这样懂 ？OK？ 好，以上2跟3 OK 哈，我们继续往好 B 这点来看 ，B 这个常考啊，要准备荧光笔哦。影响健康有4个因素，那4个因素你要自己写。好，一天上考1，要做 lifestyle 生活方式。会考你百分比，有没有告诉我%多少？记住哦，占多少？占一半，50%，所以最重要个人生活方式。好，第2呢是什么？环境。环境占多少？不是，记一下20%。第3，你说从来不抽烟，为什么会得到肺癌？因为某些是什么基因遗传造成，占多少？20%。请问下列哪个因子是最不重要因子？这考过，最不重要因子哪一个因子？叫做医疗照护。在台湾，医师可不可以罢工？没听过，但是空服可以罢工，对不对？在美国，在地方啊，医师、护士都罢工。他们做的调查超好玩，好吗？当医师罢工时间越长，病人死亡率是越低哦。怎么可能？因为很多医师想要赚钱，拼命开药，好吗？所以没有医师反而好。这个只有占多少？10%，记起来，10%。
百分比要记哦，百分比要记，很重要，好吗 ？OK 没？第一页好了，好了，我们继续来看到开始变得非常非常重要。第二页哦，好，第二页叫疾病概说，疾病概说，疾病基本上分5期，你说老师哪5期？你可以看到第二页的有没有 ？A B C D E 是5期。好，第一期是最常考的，麻烦把第一期荧光笔涂起来。当你不会确定考题答案，你写第一期大概都没有问题。第一期叫什么？叫易感染期。好，为什么第一期最重要？因为第一期叫健康人。你这时候做效果一定最好，等到疾病末期就来不及。所以呢，请在旁边写上，这时候针对是健康人。那我们来看看第一期，这些健康人呢，有可能是有什么危险因子存在？有没有找到？括号小2画一条线。那重点来了，怎么办？然后怎么介入？我要开始教你2个东西哦。第一期我们介入2个方式，好，这2个方式老师用罗马数字跟阿拉伯数字，好不好？一段一级，这样看懂吗？一段一级，一段一级是最重要的阶段，我们叫什么？促进健康。好，再问一次哦，这是3分钟之前才讲过。促进健康是哪一个会议啊？渥太华，好，记起来好吗？所以一段一级。那方式我待会会告诉你有哪些。好，再来哦，这叫一段2级。一段2级叫什么？中文我们给它叫做特殊保护。所以你在第一段旁边写上这2个11跟12这2件事，考试倒过来考。好，请问促进健康是针对疾病的下列哪一期所做的？答案：易感期。第二种考法，利用333，你有听过333？你说333是什么？好，体适能。我这1年为什么胖10公斤？因为完全没有在运动，好吗？好，所以呢，利用体适能达到促进健康的效果。请问针对疾病哪一期？还是一样，好吗？易感期。